话说世界上这么多国家，文化可能不相同，语言也可能不相通，但是对于金钱呢，我觉得是大同小异，好像是相通的。就比如中文里我们有这么一个表达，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就跟那个钱不是树上掉下来啊，天上不会掉馅饼啊，都是一个意思啊，表示挣钱的非常的不容易。那么这句话可以直接翻译成 "Money comes with the wind" 吗？是不能这样翻译的，因为英语里没有这种表达。但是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在英文里也有一个固定的习语是一模一样的，那就是 Money doesn't grow on trees. Money doesn't grow on trees. 字面的意思就是钱不会长在树上，延伸的意思就是说不要乱花钱，因为挣钱不容易。钱不是像叶子枝干那样就轻松自己长在树上，那样垂手可得的。跟我们中文中说的钱不是大风刮来的，或者就是说跟前面我说的就是说钱就是说天上不会掉馅饼啊，是这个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好，我们来看两个例句。Mom, I'd like a new bike. I will have to think about it. Money doesn't grow on trees, you know. 妈妈，我想要一辆崭新的自行车。我需要考虑一下，要知道钱可不是大风刮来的呀。We can't afford one now. Money doesn't grow on trees. 我们现在可买不起呀，钱又不是长在树上的。